咳嗽痰多吃什么药？刘志远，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任医师。咳嗽痰多呢，一定要根据情况去选择药物。比如说你是急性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痰多，那么你就需要呢，如果是细菌感染引起的，你就需要吃一些消炎的药物、抗菌的药物。那么如果你是支原体、衣原体感染引起的，那么你可能就要吃一些，比如说阿奇霉素呀、罗红霉素，那么再配一些呢止咳化痰的药物。那么如果你是干咳的病人呢，那么你可能就要吃一些镇咳药为主，比如说尤其是急性支气管炎的人，那么以干咳为主，建议吃一些镇咳的药物。那么如果呢你是慢性支气管炎的患者，比如痰多的，那么建议呢主要是吃止咳化痰的药物。如果比如说你是个慢阻肺的患者，平时就是咳嗽咳痰，比如说像支气管扩张的患者，那你平时的症状呢就是咳嗽咳痰，那么这时候呢不建议你吃抗菌药物，那么可以吃一些相应的止咳化痰的药物就即可。只有当你急性加重的时候，才建议你使用呢抗菌药物。专家提示：一、急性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痰多，如果是细菌感染引起的，需要吃消炎、抗菌的药物；如果是支原体、衣原体感染引起的，可能要吃阿奇霉素、罗红霉素再配止咳化痰的药物。二、如果是干咳的病人，急性支气管炎以干咳为主，建议吃镇咳的药物；慢性支气管炎痰多的，建议吃止咳化痰的药物。三、如果是慢阻肺的患者，可以吃相应止咳化痰的药物，当急性加重的时候，才建议使用抗菌药物。